外面吃饭喽。这个溏心蛋超好吃。10分钟换头大法变身喽！这里面这个是什么？长得像个人一样。晚上就要变身了。好久没有见你减色了。这是什么？我要乌龙茶。我要乌龙茶。这是什么？你以为是那种瓶装的对吧？那肯定是瓶装的。你尝尝这个味道差别是什么？这不就是瓶装的？三得利乌龙茶。这个是什么？你怎么知道？好像吃到了。三个人脑袋。它是没有皮的吗？我还想试一下呢。好像不太能喝。真的吗？这个年味还不错。紫苏味，很浓，你受得了吗？我还可以，像在吃药。年糕长尾巴一样。有皮的那种是叫烧鸟吗？
黄油土豆对吧？这样吗？你来呀，你来呀！